台风天兔虽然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，但残留的水汽影响台东、台南以及高屏地区会有较大雨势。至于强烈台风万宜，虽然不会直接袭台，不过下个礼拜1到礼拜2，迎风面的宜兰、基隆北海岸以及大台北山区要特别留意，会有较大雨势。强降雨过后，台东知本溪溪水暴涨，南侧太马里堤防溃堤约50公尺，在地村民很担心，因先前台风接续来袭，造成沙石堆积，如果没有清理，恐怕会影响后方作物。今年第25号台风天兔在周六上午11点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，随着台风消散，气象署解除海上、陆上台风警报，但持续发布大雨特报，提醒台南、高屏还有台东仍有大雨发生机会。因为它还在我们西南方近海往南登陆地接近，所以我们发布热带性低气压特报，提醒大家天气状况。整个降雨渐渐会逐渐缓和下来，但中间还是不乏会有比较小范围、比较强的对流云系移进。至于今年第24号台风万宜已发展为强烈台风，台风眼清晰可见，朝菲律宾移动。虽不直接侵台，但外围云系和东北季风交互作用下，周一起将对台湾北部和东北部带来明显雨势，尤其宜兰地区又受地形影响，降雨会更剧烈。万一通过吕宋岛到南海的时候，它的那个低压跟北方的冷高压的这个压力梯度是蛮大的，因此会在我们整个北台湾东半部会有比较强的强风。那就是所谓的这个共伴的这个的一个机制是蛮明显的。专家分析，周日开始东北季风增强，北部及东北部有感变凉，水汽也偏多。而自周一起，基隆北海岸、大台北山区及东北部地区持续降雨，并且要留意局部豪雨发生。记者综合报道。